这里怎么超多蜘蛛的、啊？这边我觉得就可以盖炮塔，我来拯救他。哇，对，好多、哦。对啊，而且融合石也超多，不是很爽。不是，那个小蕉放在哪里啊？小蕉放在……哦，等一下，上面大量蜘蛛来了。烧了 ，Hello， 哦，军的武器怎么感觉好像很有冲击力？嗯，把他们都冲走了。哎，小看我的小枪。喂，别气哟！他跳出来。我这边有这个、欸。修理。我们在修第一只。你抱着什么、啊？电池。哎、欸。电池。对啊。对啊，这个机器啊，可以放电池进去，还插一颗，还插一个电池。那个不是角角。这是什么？有虫。电池这个、欸，上面这里是什么？电池，还有电池吗？还差一颗在这里。好像不是。那上面是之后的。哦，你那边好像很多轮哦。这里都是角角，没有电池。嗯。上面有在喷，乱喷，咬敌蜘蛛，搬走了。呜、哦，又钻走了。他一个石头吓到我。上面有个好高的小团。巧克力。嘿、hey。帮我挖这里。OK。好吃了。哎呦，烧出来！帮我挖。好。嗯？这里吗？下面这里。这个位置。OK。哦。你要不要那么辛苦？这个。哎，要看到。这好像要右键挖。挖出来。找蕉啊！帮他找蕉蕉，他要带人走喽，那只会带人走的哦。喵！蕉蕉在这了。大只哦，吃。啊，蕉蕉！我拿一个，这样好，还缺一只脚。滴滴滴。怕的声音、欸，我忘记刚刚他在哪里了、欸。我这。我看不到了。Look at me， 接上脚。这里啊，举这里。我这，哎、欸，我被抓了，地板怪兽、他把我带去哪？我去哪了？我在哪？我。烧死他了！我们这是缺一个，对，还缺一个脚。为什么会埋在里面呢？有看到脚脚吗？找。融合石还缺十个，还是脚不在这？大伙找脚，在找，
现在最显是空降舱的位置，在远方。这有土，土没了，这个土可以挖。嗯，在哪？在上面。我标记。看到。我帮你牵线啊。酷啊！欸，这里都还有那个消团可以挖挖。有烟上面。欸，我找到电池了。你去装啊。什么鬼？什么东西？过来，然后被挡住，傻眼。就鹅卵石补助。对啊，手电筒没了。哎、欸，绕一圈回来，白痴、欸。傻眼。那不是路啊。嗯，他就绕到空降舱上面。你几个融合石了？有、啊，至少多一点融合石。我有四个。哦呦，不要跳，不要跳，不要跳。可以可以，没上完上。咬个牙，所以关键还是缺一个脚。空降舱好远哦，在上面哦。没有，脚都没发光啊，他的脚。看看这里还有哪里没走。从那里来，白痴！我就想说，脚怎么可能会缺在上面啦？上面。对啊，等下我丢下去，我丢下去。哎呦，有看到哈？注意啦 ！Oh my god！ 咋啦 ？Oh my god！ 又猜猜，又猜猜。不，我在很远。哇，在这挂。完了，我要死了。举你们很近，举你们很近。Well done。 啊，死了。我在举旁边。我死在举旁边。我在这里，等我一下。救救你。没关系，你先打怪。冲、啊。你后面，举你后面。对，有那个钻地板。我们也来了，我们来了，我们来了。哇，举奶好刺激哦。在钻呢、啊，钻呢、啊。哦，这个风好了。哎、欸，我刚刚电池不见了、欸，电池哎、欸。嗯，你装进去了吗？我不知道，电池不见了。咪？哦，那掉过去。怎么？怎么了？电池呢？你要直接按吗？龙二十好像找不太到。不是啊，橘身上不是有很多个？存一下，大家都存一下，是不是？我存了。我跟繁星存超多。满了满了，我死一啦。Much better。按下去吧。还是其实你装到了。我也不晓得，我刚刚被吹走了。不会吹到上面吗？上面。没有啊。建立空降舱。电池长这样，有什么特别吗？桶状啊。对。有人要帮我修吗？我一个人修。你在哪里？我来了。我想说你要想要找电池，说不定你装上去了啦。就是装外面都没有能量。沙尘暴。好了，又要守护了。再努力走回来了，看不到东西耶。对啊，反正就在那区域就对了。跟着炮台打。我要被吹走。莫名其妙爆炸。后面。我破甲哦，这破甲帅哦！
也有视线清楚了。上面。 75%，almost there。75%还敢蹲出来啊！哇，怎么那么多？跑出去了。巧克力跑出去了。我回来啦！哇！ 然后还有两三个阶段。位空降舱充能，需要干嘛吗？我掉下去了。我投放预定地，他。你怎么了？你怎么在那上面？你被吹上去啊？没有。 要盖，要盖！哦，盖起来，敲敲打打。尽量站，我们等下还可以再补给一次。哇！ 哦，那臭毒！哇，你怎么跳起来？下来啊！啊，死了！妥妥的！你怎么被蜘蛛？ 直接死了！空投就在那边哦。对啊，就直接空投旁边，补给一下，再守一又半分钟。 哎，你们要不要现在补？可以补哦，可以补哦。别再打我啦！没事，补一下，又是一条好汉。满地都在爆爆爆，爆爆王。 我有抓人的，烧烧烧，他死了，没事啊。 20秒，再来啊！哇，沙尘暴，沙尘暴！看到我，看到我！离开倒数哦，赶快进来哦！不是啊，门在哪里呀？门，你看我，我走出来。
绕一圈，我绕了一整圈、欸。我被吹走啦！小心！我绕了一整圈呢、欸。我亲眼看到你被吹走。而且刚刚橘也是超快就绕过去。哇！我跟繁星一样绕一整圈，橘直接就进去了。对啊，真聪明啊！你都知道门在哪哎、欸。而且他还很安静。对啊，你是不是一开始就看清楚门在哪了？他就很安静，然后坐在那里面。我刚刚还想炸他，而且没想到他往那里走。默默的飘。都知道门在哪。厉害厉害。做好了。嗯。哎呦，你看你合约有没有完成？有完成，拿到枪了。你获得的是什么？哇，一把枪！哈，废话，好合理呀、啊！侦察兵嘛，经典步枪啦！有哎、欸！哇，增加100%黄金开采量哎、欸！可是问题是，本日主打，看你有没有要。东西。啊？还要用东西换哦、喔？对啊。还、啊、有什么纸巾18个，还有翡翠石120个。你有的是钱，换换120个。可是就是看看你主武器原本是什么？翡翠石100个。不是你，对，突击原本是突击步枪，就另一种的突击步枪，应该会变更强、啊，我觉得。对啊，攻击力差很多哎、欸。OK。海上滑行速度，好，下一次我们再来挑战我们的。好，帮局升级满满，以后矿物也都可以自己交易啦，我们可以休息。感谢大家今天的收看，我们下回再会，大家晚安喽，晚安喽，晚安，拜拜。局要说个拜，拜。欸、他伤害从15变成50哎、欸，哇，猛！下次就过一下彩彩跟繁星的第一关，真的，看你们会跑到哪。哎、欸，不是先点巧克力吗？巧克力不是已经解一关了？也可以啊、没有，因为他有可能会同关啊。哦，所以他们帮他们解完的第一关嘛，他们的第二关有可能又跟我同关。有多数的就先解多数。Yeah， 我，好啊。之前就各种去日本玩。对啊。不玩呢？你们已经经验老道了，日本在地通。没有。路都是局在带。我就排好行程，你去哦。然后排好行程表之后，把行程表丢给局。我知道你有排出行程表，因为我看不懂啊。我每次看地图都看不懂。哈哈，你看我们当初去地图也是我在看的。对啊，我是日本人，日本地图。拜托，我还带你三手线一日。是啊，好神。有啊，那个后胜免钱的玩法，大三手先打到宝，就去看那个，哎、欸，那个科博馆，我印象深刻呢。我觉得还蛮好玩的，对啊，科博馆，对啊。就你都不知道我们那时候多困难，玩到只剩1000多日币。欸对啊，然后我们吃最后一餐，把所有的钱刚好用光。很会哦。我们就扣除掉车费，然后就发现只剩1000多，我们只能去免钱的地方，然后就看那个博物馆是免费的。对啊，然后进去了，然后还好还不错，是我今天玩玩的。我比台湾的还要厉害多了。啊对啊，台湾的好无聊哦，它那里面可以玩东西骑吗？有厉害。对啊。
展品也很不错。现在是要开团的意思吗？有机会可以一起出去啊。对啊，再看看吧。我时间比较难啊。对啊，你的工作。主要是就是变成事前要准备很多影片库存。哦，对啊，你要先囤积。Yeah， 有机会看看。唉，总是有一天。对啊，你来台中啊，随时欢迎啊。哎、欸，巧克力。哎，对，可以顺便问。十月不啊？十月。这是什么？一月吧。一月十来。啊，一月十一。去台中。一月十一不是投票？对啊，投票哎、欸。哎、欸，干、欸、不行。你们在干嘛？那就只能一月十八号。十八、欸、可是过年的时候，对啊，看来只有这个礼拜了。可是这礼拜是都不在。二十五号。十八。十八还没啊，二十四才除夕啊。哦，所以十八可以。可以啊，礼拜六也都很 free。哦。那就十八号啊。来啊，你要两天一夜吗？应该是哦。对啊。公住宿。需要公住宿吗？哈哈哈可以啊，可以啊。没有，我在调时间再跟你说好了。对啊，先确定。有在玩。我会现在玩。如果可以的话。要投票，跟你讲。